位主内的弟兄姐妹，大家早安。我是万金圣母圣殿的教友，今天要跟各位分享一段圣咏。在那敬畏上主的人四周，有上主的天使扎营护守。25岁以前的我是一个外邦人，不认识主。上主派遣了第一位天使引导我到他的身边，因着婚姻与对圣经故事的好奇心，我进入了天主的大家庭。曾经我是个觉得主日要早起参加弥撒很麻烦的教友，因着陪伴参与孩子的教会活动，几次内心深深被触动，惊奇不已。现在我是一个不能没有天父爸爸的孩子，没有上主的我成就不了任何事。回头盼望，原来这些在我身边的家人是上主派来的天使。此后我便期许自己在家庭中、职场上与教会团体里能真诚的待人，因为我也想成为被上主派遣的别人的天使。一天的早晨，邀请你与我一起用心每一件事物，成为敬畏上主的人，发现自己手边的天使，并祝福你的四周充满上主的守护天使。我要时时赞美上主，加油站，为你加油，我们明天见。